都是正规包装冻肉，老柯发来的吗？嗯，说都是正规的冷冻肉。什么正规的？嗯，是不是时间信息错了呀？还是苏启给我们的消息是假的？不应该，苏启这个时候如果骗我们，对他没有任何一点好处。如果是正规的冷冻肉的话，为什么要在晚上凌晨卸载呢？白天不是更方便卸货吗？ 那个万总这么做，指不定在哪设计好印你呢。可是这么大量的货，他们肯定得找一个大型的冷仓库才行。哪家物流公司能一下子下这么多货呢？赶巧了，今年呢有一批牛肉，价格便宜哦，还没到厂子里来，但是源头你绝对放心。既然我们是老顾客了，你如果订的够多的话，到时候。 我优先发给你。万总，人都到了。 哦、万总<毒>，好、哦。万总，你可算来了！监控我都调好了，这货在这儿都放了一整天了，我们得赶紧办了。万一被公司的人发现，那可就糟了。放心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要是真有人出事的话，那也没关系啊，有人替我们背黑锅。你不过就是负责运输和看守，有事也不会找你的。哦 <laughs> 这牡丹公司用僵尸肉做酱料，这件事情一旦要是曝光出来的话，我还得奖励你呢。嗯、啊啊啊，谢谢万董。<laughs> 还是万董您深谋远虑，这招一石二鸟啊！只要牡丹公司没人发现，这个仓库咱们可以一直用，这样既能赚下一大笔，这违法的事也落不到咱们头上来。妙，实在是妙啊，万董。 还是你小子懂我，啊。楼云这小子毛都没长齐，还想和我对抗？搬吧！搬货<户>！这冻着还那么大味儿，嗯？赶紧转移吧，量够不？足足十五吨万桶，管够！ 快点！ 范总，又见面了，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把手机给我抢了，把这几个人抓了。别动，把手机拿过来啊！别动，手啊，干嘛？别动！我看谁敢动！我还会功夫的啊！别动我，别动我，放手！今天我们几个要少一根汗毛，你的罪名就多增加一下你吓唬谁呢？就凭你们这几个，就要坏我的好事儿啊？没那么简单！把手机给我抢了，把人抓了！

这次是我大意了。<laughs> 行了，我会让你在里边多待几年。哼 <laughs>！走私僵尸肉窜上餐桌，谁之过？近日，我市公安破获了一起冻品走私案，共查证走私冻品约三百余吨，共抓获涉案人员二十人。哎 庄长，庄长，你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怎么了？万峰，快来！犯走私普通货物罪，判处有期徒刑十年，并处罚金人民币一百一十万元。主嫌人苏早餐好了。你说咱们要不要把这个英雄事迹写下来，然后好好给他宣传一下？哎呀，你是不知道，我妈弄了一大屏幕，就立在餐吧的门口，每天循环播放这些社会新闻。说人民群众就喜欢听这种喜闻乐见的新闻。那天他可开心了。